大家好，我是迅哥。上集说到，在地球末次冰期中，一批批人类从此背井离乡，其中一只误打误撞踏入了澳洲大陆。和其他大陆不同的是，当时这里并没有受到冰川的影响。可惜这并不是一件好事，因为冰川通常会侵蚀并带走原来的土壤，而新裸露出来的岩石被风化后又会形成新的土壤，所以澳洲大地也就错过了一次翻新的机会。长期的风化和其他侵蚀使土壤的养分被大量溶解，最后冲入到河流中去。我们今天在卫星地图上看到的红色澳洲，也就是由于大量的氧化铁残留堆积而成的。本来就算没有赶上冰期这波福利，大自然也还有别的办法，比如火山爆发后产生的火山灰，其中就包含丰富的营养，可以给土壤施肥。然而澳洲最后一次火山爆发也已经是5000年前的事了，加上这里连地震都很少发生，于是留下了许多古老而贫瘠的土地。这么看来，澳洲土著的祖先们无法发展农业也就不足为奇了。取而代之的是火根，他们有时会放火焚烧周围的树林，一来可以驱赶动物，二来可以将茂密的丛林变成稀疏的草原。通过这样的改造，更适合自己和猎物们生存。当初最早到达的欧洲殖民者们也曾经以为这里是一片富饶的土地，一阵疯狂的砍伐之后才发现，想要树木重新生长竟然异常困难。当然，这里同样也不适合畜牧，人类持续至今的过度放牧也是土地严重退化的原因之一。今天仅剩下6%的土壤勉强适合农业需求。不过贫瘠的土地也有着自己的优势，那就是物种可以更加多元化。比如热带雨林之所以物种丰富，正是因为其土壤和澳洲荒漠一样贫瘠，因为在这样的条件下才不容易出现一家独大，更多的物种也就有机会存活下来。聊完干旱的土壤，接下来就是让人既痛苦又无奈的气候因素。影响澳洲极端天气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一对在太平洋上玩耍的兄妹，他们分别叫 El Nino 和 La Nina， 也就是大家熟知的厄尔尼诺以及拉尼娜现象。我们可以把它们简单的理解为一个太平洋上的跷跷板。由于地球自西向东的相对转动，信风在地转偏向力的影响下，使赤道洋流自东向西流动，接着东太平洋下层的冷水就会上泛，于是和西太平洋的暖水形成了温差，温度高的一边便会产生上升气流，然后在低温的一边下落，这样就出现了一个称为沃克环流的大气循环。这时如果信风减弱，环澳一周的暖水又会向东流动，这又导致西太平洋海水温度下降，水分蒸发，于是澳洲便开始了持续的干旱。而暖水东流打破了之前的赤道洋流和沃克环流，开始逐渐在南美洲海岸聚集，海面也被抬高，然后形成了强烈的风暴和降雨。只要秘鲁渔民发现海水变暖，就是这些现象每次出现的预兆。由于往往发生在圣诞节前后，所以才被称之为 El Nino， 即圣婴现象，然后用女性名词 La Nina 来表示接下来相反的现象。信风突然变得很强，沃克环流也异常强烈，于是暖水又大量堆积回西太平洋，虽然可以帮助澳洲摆脱干旱，但也同样伴随着强烈降雨和洪水的侵袭。所以这些变化莫测的极端天气让澳洲的降雨量毫无规律可循，农业发展也就异常困难。然而降雨的到来几乎影响不到澳洲内陆，因为在东海岸还把守着一道超过3500公里的大分水岭，它把东来的大部分暖湿气流都阻挡了下来，这也是澳洲大部分地区沦为沙漠的原因之一。总之，种种这些气候因素都导致了澳大利亚尽管四面环海却干燥无比。2019年最著名的事件之一，澳洲大火榜上有名，正是因为持续的干旱让植被缺乏水分，极易点燃，如果再遇上强风，立刻就会星火燎原。另外加上动物的故意纵火更是让人头疼，一些猛禽就像人一样，为了将猎物赶出树林，竟然把燃烧的树枝叼入想要焚烧的林地，这也许就是土著神话中老鹰为人类带来火种的故事来源吧。更夸张的还有植物纵火，澳洲植物为了能适应这里的极端环境，通常会把根扎得很深以吸取水分，叶面则比较狭窄以减少水分的流失，为了防火还要具备厚重的树皮和高高的树冠，其中桉树的演化反其道而行之，故意引火烧身，天气炎热时桉树叶里的油就会在高温下挥发，
接着这些易燃气体开始四处弥漫，只管等待着机会爆发，所以它又有一个汽油树的绰号。悉尼附近著名的蓝山就是因为这种气体在阳光下折射出的蓝雾效果而得名，还有树上掉下的含油树皮和枯叶也都是准备好的火种。一旦计划成功，火焰和高温就会触发新一轮的重生机制，隐藏的嫩芽会在几周后从烧焦的树皮中萌发出来，并在第一时间利用草木灰的营养最早抢占阳光，以便于清除其他竞争对手。就这样，每一次的凤凰涅槃都会让自己的地位更加强势。如此豪横的策略使它在自起源至今的5000万年里占据了澳大利亚森林面积的3/4。于是无论这片大陆上如何的干燥与干旱，也无所谓人类及其他动植物演化出什么样的纵火手段，桉树终究成为了这片大陆上的最大赢家。下一集，土著祖先们遇到了出走非洲以来一路上从所未见的动物，而他们又是如何出现在这里的呢？